我上次有在社团 po 文反映我的电动尾门右后方这支电动杆有异音，那我目前是还没有处理过的状态啊。那感谢有位网友有留言啊，教我们怎么处理这个问题。那目前我是都还没动过，所以我们看一下，它还是有那个声音在哈，我再看一次。好，那我们这次呢就用一下那位网友教的方法，看能不能解决啊。他是说握住气的地方，然后逆时针转3到4圈。好，OK，那我已经用好了啊，因为它这个在逆时针转的时候，它感觉里面是有像弹簧一样的机构，所以我单手转其实是转不太动的。所以我刚刚停止录影，所以用双手转。转到后面的时候，会发现越转越紧，因为好像有个弹簧力量在强制你，就是把你往顺时针的方向拉扯。我说我刚刚用2只手转，然后转到后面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好像会咔一声，就是里面的弹簧，可能被压到紧致的时候会有咔一声。那位网友讲就是说，呃，只要出现那个弹簧咔的那个一声，就代表说已经复归完成了。那我刚刚有试了一次，我们这次来试试看，看它还会不会有那个声音。没有了，我们再看一次。好，所以那个网友提供的这个方法是真的很有效的。所以，如果你是刚交车的车主，然后可能到现在都一直有这个问题发生，不管是左边还是右边，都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啊。如果你真的怕用坏的人，那我就建议就不要用，就回原厂，让原厂的服务人员帮你用，看是要整只换掉还是怎么样啊。就这样子。